其实我要甲咱今仔日无钓的只个吼，只个男歌星甲你讲吼，歹势吼，我等34年，对不对？嘿，今仔无钓只吼，恁加等2年啊，总是有一天恁会去等钓安尼吼，老婆，谢谢你一路辛苦的陪着我走过后半辈子的人生的历程。谢谢你。